这个甩点酸汁儿，就是不缺不倒酸汁儿了，因为啥吧？倒出来那酸汁儿是死酸气儿，这都酸个水了，搁酸甩匀了有灵魂，知道吗？小饺子他吃不饱，用这大的。炒焖子，嗯，炒焖子豆腐，我特说吃这的。大家好，我是大连，今儿中午饺子，饺子包的有点大，前段时间饺子太小了啊，吃了不过瘾，弄个洋葱。肉馅不馅？俺是肉馅的呢。俺也肉馅。俺也肉馅。方便面，方便面掺那粉条儿。你看，你让人家吃饺子，包的可大。我要没有猜错了，明中午俺叔母是饺子，恁信不信？奶奶，咦，他说，咱有方便面了，不吃。长得那啥，长得菜一点，俺嫂子熬的菜。啊，真的嫂子熬的菜。我这也不也是电视。我不要，我不吃，我不吃，我不吃。尝尝俺，我不要，我不吃，你吃吧。我煮的也是菜，面的啥菜？你不能搞啥呀？面的啥？我说别回来，你说不敢，你不吃熬菜啊？嗯嗯，他又回来再吃面去。他吃这不中啊，不剪鸡干毛的。嗯，咋嘛？快来吧，快来吧！你不用下手，我给你倒。你不吃肉啥了？说热的，热的不能冷啊。嗯。说冷的，冷的不能冷。你让干啥？还有啥拉包？还有啥呀？还有啥拉包啊？说的啥呀？都热。过来吧，过来吧，过来。你这是面条，粉丝。方便面。嗯，方便面，粉条。青椒酱啊，早都吃完。咦，我这还有一瓢。那他妈吃。你会少吃点吗？你能。大点儿。不吃，这不俺不吃多少。那还怕我忘记了还。吃吧，俺这可好吃。遵守长头发，收旧手机，下回收旧手机。该。找了个这不是老懒，感到年年下下。好吃啊！你从上午干活。你一顿我能换几顿。吃饱不中啊，那吃不饱不中啊，吃不饱那会装。你那饺子真有。你那饺子有面叶。嗯。再吃一口红肉。红啊。一点也不辣。什么用这夹心可戳眼睛？你就是戳的，给我下手你。我这吃来了。做豆腐做不是豆腐啊，可多肉，就这一碗，一吃可美。弄那小的，一吃，足一点啊，不一样。不是，不是，俺帮着饺子比这是饺子大路比这馅多呀。你饺子小路都是人都小，那比我还要细。我你不让你帮你吃完饺子，你看你不敢抓到光碗的。你又不爱打。哦，看你这吧，你往我一倒了都不装。我拉着吃饭了。
那是你养的很少。啊，不干这个，往养养快。光闹着不干。我这不长。该。好吃肉。嗯。你最大挣他的。搭配着嘞，是拿样粉。搭配着。该，下边你不中，你躲住，你看你那躲跑的不行。叫你妈给你弄开去。去，叫他们该。你那个，再跟他爸爸一块儿，跟他爸爸，谁跟他爸爸？你答应了，喊再喊喊。再看看，慢慢。看看，不看看你多了。跟哪里那吃吃啊？从远远给爷吃的。他吃你吃的一样。他往我碗里来的。哎，有这石榴。嗯，这石榴汁多点。嗯，酸酸的。甜甜的，酸酸的。甜甜的。辣辣的。嗯。我这儿弄了，我这儿。